一间房间都没有了，两个公司团建，确实是一间房也没有了。那怎么办？喂，你好，这里是东山温泉酒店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他看起来好难受的样子啊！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哎、啊，没办法了，只能……还好看，看刚走了没人。谢谢。要不然你今天晚上就睡在这儿吧，明天早上起来再说。 我还是觉得好像不是很好，要不然我在这儿躺一会儿，等我状态好一点，立刻就走。现在都十二点了，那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出去我不放心，而且我良心也不会不适的。你放心吧，我是一个正人君子。 不会对你怎么样的，啊，放心吧。你你是君子吧？当然，我还是个病人。好，我相信你，可千万别被我那些八卦同事发现啊！ 怕什么来什么？难道哥被发现了？好了好了，十五晚霞，他这人最八卦了。既然我们不在啊，曾黎，我都听到你电话响，你怎么不吭声啊？什么情况？晕倒了？生病了？不会死了吧？就算你不开门，他也会打。曾黎，你别动啊，我先马上找人死死 怎么办？对不起，晚啊我刚才敲那么长时间门，你怎么连声都不吭？你干嘛呢？哦，我刚刚在洗澡了，我没听见。你洗澡穿这么多衣服？啊？你刚才打劫了那么多东西？ 都藏被窝里了。啊啊、我这是这个，刚洗完澡睡了一觉，所以被子弄乱了。那你刚才打劫那么多东西，干什么用啊？我我刚才手机落院子里面了，我刚是找了一通。 可是我问的是，你刚才打劫那么多东西，干嘛用的？啊、哎、啊去啊！曾黎，你感冒了吗？哎，你赶紧回去吧，我怕传染给你。你不是朋友要来吗？你现在就睡觉啊？嗯，我朋友他今晚有事来不了了。啊，赶紧回去睡吧啊！啊，我走我走。 但是带我拿走了，还真有点热、啊。宗姐，你听我的，你穿这衣服睡觉，你就会越来越难受。你赶紧走。行，我走呗，我走就我走。 哎老师，没事了。白老师，白老师，老,老师你怎么了？怎么没有呼吸了？ 是叔，阿叔，你别杀我！行了，不送。 我你你睡了，我不去洗澡了。总理啊，以你心肺复苏的手法，我刚才怕是活不了了。嗯。 睡着了还能回答我？我的水没有了，有点渴。哦，那你喝我的。谢谢。 怎么办？数羊吧，一只羊，两只羊，烤羊腿，涮羊肉。 是你睡了吗？还是睡？没有、啊，怎么了？嗯、我我以为你睡着了，迷糊了，然后听见你叫我。我就是突然有点睡不着了。我之前给你的耳机还在吗？在我外套口袋里面的，我帮你拿。哎哎不不不不不不，我。 我来就行，我来。 好像越来越精神了。明天早晨吃点啥呢？曾丽。啊！我突然想起来、啊。突然想起什么？我想起来，刘宝昌是谁了。 你是不是叫、啊、那个名啊？其实其实这个名字。哦，那他后面怎么样了？不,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。嗯。曾黎。 想在你身边，期限是永远。无论何时你需要我就，就在线。You're coming to me, I'm g o n i n g tonight. 他睡觉的样子还挺好看的。这是做梦了吗？嗯，哎，我干嘛盯着他看啊？ 昨晚真是吓死我了，还好,好我爸就是高血压犯了。曾理，我一会儿要去到东山寺，可以顺便去东山温泉酒店找你。依依，最近天气变冷了，高血压患者一定要注意保暖，特别是四肢跟头部。让叔叔别再吃油脂比较高的东西了。 床还在吗？没被哪个野男人霸占了吧？嗯，嗯要是拍张爱情出的睡照发到群里，他俩怕是要炸了吧？ 嗯。哎、啊，给哭完了，哎。 鸡蛋弄不了，我在那打包，我在那桌子上打包啊！放一员，放一员，别看我，我， 宋给你不对劲儿。没有啊，哎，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藏人了、啊？哎，谍战片看多了吧？嗯，你是不是藏了帅哥？看来是偶上剧看多了。哎，我不信你，不信你让我看看。刘岩，宋丽，你你你你肯定我男人怎么样了？没事了。 像这我儿子，不至于，一个小手术而已。至于，至于，我一定要请你吃饭。全东湖所有的馆子，随便让你挑。鲍鱼、龙虾、鱼翅，山珍海味，随便都可以。哎，大夫，你什么时候？ 吧，铁树开花一开就是霸王花、啊，还是东大附一的主治医生哇，这么年轻就当主治医生了。哎呦，原来小曾说竟然接的是男朋友啊！你们瞎说什么呢？谁把曾丽拉进群的？快快快！小曾，小曾，啊，到时候跟艾大夫一起吃饭，我请你们。嗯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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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么麻烦。 这几天什么时候有空？所有的管子随便你们调。李主任，你要是真想报答人家艾大夫，你就替他看好邹玲就好了。哎呦！我懂了，我懂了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交过来了。好，你先你们继续。啊。喂。喂，孩子怎么样了？挺好的，刚哄睡着，嘴里那么大的口子，现在一点都不疼了。那伤口缝合的特别好，你这水平啊，真是太高了。哎。 我们小曾将来跟了你啊，肯定享福的。陈姐，你误会了，我跟安老师没什么的。没误会，别解释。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。啊，你接，你接。我说，你帮我教育教育他。我跟他说过好多次了，这是不听我的。我还在酒店呢。小曾，你好好一定要把我。你开车一直往里来，听话。然后走到头就到了。听话。人家郭大夫多好啊，人品好，长得帅，完了医术还高，好得把我上。顾一下。 我家里人来了。哦，艾老师再见。我的外套。外套？他外套落你屋里了。哦，外套。外套，怎么回事？艾<是>大夫，咱们住他屋。师姐<是>，不是。艾、哎、大夫呀，<对>我们曾里还是单身，哎、你看你也是单身，你们俩这么……只是昨晚酒店没有其他房间了，我们才迫不得已。迫不得已啊！ 不是的，昨天下午呢，我们在山下碰到，然后碰我的不是不是，是因为他生病了。也都知道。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我们不是那种八卦的人，不是不是<的>，所以别紧张啊。嗯、你们年轻人的事儿啊，你们年轻人自己决定啊。嗯、<laughs> <laughs> 我们就不讲了，不讲了。那、哎、我们开始。去你老师到外局长。哎，经丽怎么走了呀？还没有完呢。啊、哎，大夫，哎，大夫。哇，真是挺般配的。这是走了呀。 来，我看我看，这,这算是名花游走？咱们是不是还、哎、吃点心？我跟你说，呀就跟咱们老板还挺般他帮我买了门票，人就走了。我到处找他，估计啊，现在人都撤了。你居然没有主动要微信，这不像你风格呀！哎呀，张涛那事儿以后我都不敢主动了，可惜了。这么好看的小哥哥，人又热心，简直是我的天菜。那你就别想了，说明你俩就是没缘分。 你赶紧找曾理吧，啊？谁知道他在干嘛？一直不接电话。哎，吴医生，有人找。哎，来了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病人来了。啊，挂了。我没说完呢，吴影。喂。有枣没枣，打一杆吧。保佑我，赐我一段好姻缘吧。 也保佑我的两个好姐妹，曾理和吴影。拜托拜托。喂，等一下！我的心愿真的被听到了。